你见过可以长出水晶的恐龙宝宝吗？只要把神秘粉末用开水溶解，然后把恐龙放进去静置8个小时，就会长出美丽水晶，运气好的话还能种出水晶花，这也太神奇了。还以为我们买的水晶都是从土里挖出来的，想不到居然还可以自己种植，运气好的话还可以种出一朵水晶花，这一看就价值不菲啊。我这是什么原理啊？不行，我也试试。买了3只恐龙，看包装都已经闪瞎我的卡斯兰大眼睛了，这水晶的颜色还不一样，也不知道老佳姐能种出什么颜色的水晶，这盒子里的东西够丰富的。但是我知道精华在这里，虽然说明书是英文，但看图也能明白制作过程。咦，这种出的水晶5颜6色，这神秘粉末咋长得跟白糖似的？你们知道这到底是什么成分吗？跟着视频一步一步的来，把神秘粉末溶解，差不多40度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一只恐龙宝宝放进去，让它美美的泡一个温水浴。发现另一只恐龙身上的石头是黄色，这应该就是水晶种子吧？难道什么颜色的种子就能长出什么颜色的水晶？反正我一共种了3个水晶，觉得能长出水晶的扣66，觉得能长出水晶花的扣888。崽子们，好好闭上眼睛睡一觉吧。接下来我们做一个小测试啊，测试一下你对学校是不是真爱。假如你的学校爆炸了，你的表情包第3个就是你当时的表情，也代表你对学校的感情。那么你的是什么呢？我的第3个表情包是哭笑不得。我有这么没良心吗？妈呀，这恐龙宝宝真的长出水晶了，而且还满身都是晶体。这应该不会腐蚀手上皮肤吧？还是小心为妙。咦，这恐龙跟杯子底部长在一起了。取出来了，这是掉落的一块水晶石，好透啊，真的很好看，连脑门上都是水晶，而且折射出来的光感也是绝了。我是没有看到水晶花呀，这个水晶宝宝长得好像有点多哎。哇，满身都是水晶，这水晶太多了反而是累赘。我来给你一个爸爸，还有身上这一片也不要。你长了这么多水晶，长不开一朵花吗？最后一个恐龙宝宝了，那它生长出来的水晶是全透明，一点颜色也没有。哇，我觉得像拿着一块冰块哎！这恐龙宝宝身上的水晶其实还是蛮脆的，轻轻一掰扔下来了，长得像一朵山茶花。不会这就是水晶花吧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这是个展示座，你看的是没有种出水晶花，这一个水晶宝宝你们就凑合看吧。